民进党通过的黄成国条款啊，网友怒吼呛虾这一句话，好，到底里头有什么样的猫腻等等，我们都要跟这个我们的这个精彩的这个讨论来跟我们的来宾一起来讨论。我们先来看看的是民进党在昨天的整个呢会议当中，好，踏入了深水区了。什么水？就是呢黑金的问题，好，黑道的问题了。好，拿来看的是呢，其实这回民进党所通过的这个修正草案，党职人员选举办法公职候选人提名的条例，好，这是整个呢修正案通过，未来如果你有涉及黑呀、金啊、枪啊、毒啊，而遭到或是遭到了管训有感训的人，你是没有办法担任民进党职哦，也没有办法代表民进党来选公职，但是呢是不溯及既往，好，保住英系黄成国的一个面子了。那很多网友就说，这个黄成国还是一个中常委啊，只是没有来开会而已。也有人说，就根本没差，退居幕后而已呀。那当然，大家就说这个就是所谓的黄成国条款了。看起来剑指黄成国的意味是相当的浓厚。那黄成国大家都知道嘛，小英的爱将人马啊，背后的金主英系中常委黄成国，曾经有感训的一个背景，他对于这样的一个状况，他说没有意见。那很多网友就说了，这是网友的留言啦。有人说呢，英系有没有可能要灭亡呢？也有网友说，就是灭英计划，就是赖清德把小英金主班底给拔除。好，也有网友说，先把重用黄成国的人给踢出去，他才相信民进党真心想来改革。好，接下来我们要来视讯连线，是我们台北市议员张思刚，思刚哥早安。早安，秀秀早安。是要跟思刚哥来聊的是哈，这回你看民进党在昨天真的是踏入深水区了哈，这个水花也溅起来了哈，看起来的确针对了这个黑道等等的一些问题哈，曾经有涉及了黑金枪毒啊，还有感训管训的人啊，是针对之后的修正草案是真的来做一个修正了，但是是不溯及既往。但很多人说，哎，这个是不是呢？其实背后所牵涉到的是赖清德赖系嘛，他讲了党权，那现在要彻底把英系给铲除，英系的金主给铲掉，那英系是不是要灭亡了呢？好，也有人在说，哎，那真正这个让这个等于说是重用这个有问题的，可能疑似有问题，是不是有黑道背景，可能是这样的人的是谁呢？是蔡英文。那蔡英文好像还是没有人敢动他，没有人敢把他踢出去哈。这个四哥刚是四刚哥，四刚哥的名字太可爱，我每次都太顺口了。四刚哥你怎么看哈？这个为什么每一次哎奇怪了？这个黄成国他哈现在被处理。感觉是针对他来的这个所谓的黄成国的条款，你觉得赖清德这一回是玩真的还是玩假的？他真的敢动蔡英文的这个班底吗？你怎么看？我这表面上啊是所谓除黑金，但私底下呢就是刀刀见骨的派系斗争啊。因为大家都知道，这个黄成国是自始至终支持蔡英文的，在过去的2020的选举里面，帮着蔡英文呢出了很多的这个出谋画策，然后呢在这个很多的地方组织呢进行一个深度的动员啊。所以其实黄成国对于这个蔡英文呢是非常重要的角色。那相对来说，黄成国跟这个赖清德本身呢就没有太多的这个革命情感啦。那这个过去的一段时间里面，民进党里面讲说，就除黑金，坦白讲啦，就是除黄成国啦。讲白就看黄成国有没有在中常会里面，黄成国对民进党里面有没有影响力，就以这个作为一个指标。至于其他的部分啊，坦白讲，就大家外面的并不是很熟识啊。所以昨天的这个所谓除黑金，基本上有黑金背景的不能担任党职，那就是把黄成国的影响力，把英系在中常会里面最大的一支条卡呢，把它移出去啊，不要在中常会里面呢让赖清德呢看得碍眼，不要让这个英系的最大的条卡呢在这个中常会里面有发言权，甚至呢影响其他的一些运作啊。但是我坦白讲啦，就赖清德这样的做法，也只是表面上的功夫，并没有把黑金的影响力真正的铲除。你知道为什么？你说对于台南的这个问题啊，八八的枪击案，然后会馆啊，还有这个很多的这种民进党大咖政治人物跟黑道人士的往来啊，大家会绘声绘影。大家比较在乎的是这些黑道的人士，有黑金人士有没有实质的政治影响力，影响这些人的决策，
或者在地方利益，或者在土地的利益，或其他的方方面面各式各样的这种高轨里面，有没有把利益输送到黑金，或是特定支持特定对象。我觉得大家在乎的是这个东西，而不是只是表面上说这个人过去年轻的时候套一句最近很红的话，年轻气盛，要一时气愤，然后呢把这做了一些坏事，然后经过了保护管束，然后经过一些刑期之后，然后这些更生人，我想大家重点都不是在这个，而是在黑金的力量是不是实质的影响民进党的各方面的一些决策。那台南的问题，那赖清德是说他让他们这个所谓停止党权，那他们两个主动停止党权，但是停止党权之后他反而更自由了。反正这没有党籍的自由自在，要做什么就做什么。你没看到早上还在议会里面，那现在下午呢，大家一起欢唱。所以这种改革，坦白讲非常的皮相啊，非常皮相改革，也只是外交代外面的对民进党黑金的疑虑。但真正的那个黑金，在决策过程里面的黑金，赖清德有没有能力把这个黑金把它揪出来，把这个害虫给揪出来？我认为赖清德现在是没有办法啊，没有办法。一来没有办法，二来呢也不愿意得罪某一些的势力，因为他明年还要竞选这个总统啊。所以在这样的看起来，你有这些条条框框啊，说过去有方案记录如何如何。坦白讲啊，我是觉得只是一个皮相功夫。对于民进党里面黑金影响力的这一块，我觉得比较在乎是黑金影响力这块，你不是用这种条条框框这种表面文字可以除得去的。所以昨天在会场里面也有其他的中常委有不同的意见啊，但是这些不同意见赖清德也都不管他啊。所以我觉得赖清德这个都只是皮相的改革，并没有把黑金影响力从民进党里面根除。如果您经常这晚上啦睡不着觉啦，您很想要睡的时候身心放松啦，就会很需要这一瓶哦茶氨酸来调节情绪，同时还可以增强您的抗压能力。现在下定的话，记得打上我的这个折扣码 CTI717， 若愚帮你来打折。